中体。这边不要这样，跟它中体，本是背后看不到这一张，好，那也不要这样子，然后背弓体。这个时候手这边，这都是弓体啊，边啊，用长语的。不要往，不要退，退这样做不了。所以看我是往前的，这样子好。外面也可以好，里面走外面，里面外面都可以做，现在主要在这边。手在这边，这只手不要收回来，你走不出去。手在这边，手打好，在这边。如果在这边出去也可以。哎，带不了，带不过去啊！这样子，好。这里先举在中心点，那个中心点，那个中心点，这个中心点这样，中一点，也不带出来些，这样才中心点，好。